3、2，阿红上菜，有够厉害，千百万百，有家在买单。我们今天呢，很高兴能特别请到了这个 ERA 这一个国际组织。我听到那个国际组织就很恐怖，可是我没有想到不动产也可以变成是一个国际的区块链。然后呢，我等一下我会特别请到我们的同学，如果有机会，未来在 lifestyle 这一块，其实我觉得，你们可以教，你们可以 serve 一些 content for lifestyle，然后给这一些来购物或者是租房子的这一些年轻世代，他们总是要学。我刚刚一直很想说，你们这么忙的情况之下，还有机会在家里面吃得到夫人的料理吗？真的有机会啊！比方说，都是在 weekend 还是？都是在 weekend 比较多。所以真的你们也 prefer 在家里面做？对。每天 DIY 保证爽歪歪。是的，没有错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在家里面吃妈妈的味道，跟在餐厅吃的真的不一样。不一样，对。你有没有觉得平常在外食已经吃到气牙头发都竖起来？有。问题是什么？问题是外面的食安。对。我刚刚仔细看，你几乎好像没有毛细。怎么？你怎么？是说反射嘛？反应的，就是应该是这样。我很少看过，他已经孩子，我都不知道他已经可以当阿嬷了，我不敢相信。今天吴继山小姐，她代表的是我们吴继如。今天吴继如小姐，她代表的是我们益而安集团要来跟大家介绍的这一道料理，就是跟你们斜抗力有关系。是的。刚刚说已经31年，是。我们已经去查过资料，31年，金婚、银婚，再来就是珍珠婚。所以，我们今天不管是你吃素还是吃荤，我们要跟大家就因为这一对这个皇室夫妇，他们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所设计的这一道珍珠翡翠珊瑚堡，我们来看看准备材料有哪些。材料实在是有一点 old school 等于阿嬷就是阿嬷的丝瓜汤啊。为什么 prefer？ 你已经赚了那么多钱了，你为什么不吃贵一点的？天然食材比较好。你有没有觉得，其实未来应该有一个 concept， 就是用厨房取代药房的概念？有，真的。预防医学啊，一样。因为你吃再多什么，我们说高级食材，还不如从天然的元素里面去得到一些所谓 condition， 就是我们身体里面的体内环保，还有最好能够 catch 到 energy， 就是从天然食材。没有错，对。我们说原型食材，原型多元。就像这个新的一样。丝瓜是不是这个 season 啊？其实我跟你讲，咱台湾人想了解，这个是咱讲游戏，想让游戏你都会啊。金山，台北金山。拜托，你遐就是蚵仔汉子的故乡啊，文泉乡啊，对温柔乡嘛。对。从100多年前那时候，只有那个日本人或者是高官才可以在那边疗愈。对。金山的那个。我们有个总督温泉，就日本当时的总督，他们总督在那边开发了一个温泉区。在我们北区 Hot Spring 比阳明山更棒的就是金山，而且它那是给一般我们说官员用的。对，而且它可以一边泡汤一边看海景。对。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个季节，其实台湾的丝瓜，而且这个丝瓜呢也是来自金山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妈住金山嘛。到现在。对，她平常她唯一的运动就是种菜，是她种出来的。很好的，现在很多人真的是我们说可望不可及，因为真的要能够点击嘛，就是我们在到台北地区要能够有自己的空间。而且这是 organic 的。它就是我们说自然农法。对。organic 一个早地 Germany， 你要跑到德国去验，那个是还要追溯14年以后。所以我觉得现在大家对食安的问题那么重视，所以我们尽量能够吃ESG， 也就是我们说
减碳，还有在环保，还有在就是说在输送过程当中吃在地的新鲜吧。